郑师傅在杭州开出租车。2023年6月份，他买了一辆丰田牌纯电动轿车，车价是12.98万。郑师傅说，开了没几个月，车子的右前轮就出了问题。这个省这个钱嘛，对我这个已经不算厉害的，厉害的司机3-4万公里轮胎就废掉了。我开了2万公里的时候，我把后面2个轮胎对前后兑换了一下，私人定位厂什么4S店做了，还是出现这个问题，还是磨轮胎。车子的右前轮胎外侧花纹比内侧要浅，其他3个轮胎的花纹深浅程度差不多。郑师傅说，不少买了这款车的同行都遇到了这个问题。之前他做过4轮定位，没有改善。特别下雨天转弯的时候啊，存在一个很严重的安全隐患在哪里？我们转弯的时候打了个一圈都可能打不了，下面嘎哒嘎哒嘎哒，就像你边开轮子是拖过来的，不是正常转过来的，很响的，还是绝对是不正常的。我们这里都是老司机开啊，这边不磨轮胎，那边磨轮胎，不是我比如紧急刹车的时候，车子不是轮胎刺不一样，车子跑偏啊都有可能，是不是存在安全隐患啊？采访时正好有洒水车在冲洗道路，郑师傅把车轮打湿后，模拟了一下雨天开车的情况。车子掉头的时候，能听到右前方传来呼呼呼的声音。郑师傅说，到了真正下雨天或者下雪天的时候，情况会更严重。这个包括大部分的司机啊，就不知道轮胎磨得少的，甚至不磨轮胎的这批司机啊，他们也出现这种问题，就是左转弯转弯掉头的时候啊，我们这个微信群里有176-170个人，大概80%的司机都喷的，80-90%司机都喷，他们不敢承认。为什么不敢承认？第一，是不是要召回？第二，轮胎我们异常磨损，是不是要涉及到索赔？第三，我们停取来的损失，是不是也要向他们索赔？就我们现在就是要求4S店来解决问题。负责车辆售后的是杭州圆通巴夏里丰田汽车 4S 店。从目前来说，它所有的私人定位数据是准的。他们其中有一台车子，我也让我们的这个技师去试过了。就是他们说的这个现象，那暂时我们是没有试到，因为我们至少说你现象出来以后，我们得拍照片啊，或者是说拍视频啊，跟厂家去沟通，厂家的技术人员去做分析判断，那么厂家会到时候会给所有的车主是一个满意的答复的。售后经理表示，如果要让厂家维修，还是需要有视频资料呈现才行。建议郑师傅等下雨天的时候再来一趟。郑师傅同意了。188黄金眼记者报道。